我们现在来到呢奇经的海水浴场，你看那边有我们的龟山岛，哪里？那就是我们的龟山岛，有没有看到？没去过，好，没去过，对不对？没去过嘉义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这边就是可以玩什么水上设施啊，骑摩托车，不是骑摩托车，水上摩托车啊，香蕉船，我们都可以在这边玩哦。有时候还会有沙滩在这边，哦，北塞哦。哇，好棒啊！看我们的左手边，这么巧。左手边那边就是我们的彩虹教堂，我们待会再过去看哦。好，还有吗？还有其他的吗？后面这个，这是什么？这就是我们听海哭的声音。听海哭的声音，它可以干嘛？走上来，然后，一个在那边讲，谁在宣红讲话？好，我们来示范一下这个，有声音吗？有。哇！大声的，你会听到很多海风。好棒哦！好的，我们谢谢你的介绍，我们下一站出发 ，Go！的热门景点，那它这个是几何图形的概念，还有旁边这个，对，它是几何图形的概念。然后它这个水纹呢，如果你用特殊的拍摄手法的话呢，它还会就是变成那种无边境的那种概念。对，然后呢，它这次彩虹呢，它其实是一个婚纱公司，然后它特别就是做了这个算是人工的建筑。就是为了给他们就是的新人去做拍摄，对。那它这个彩虹的用意呢，就是因为彩虹呢是象征幸福的意思，所以也是祝福新人的一种意思，对，意义，对。那现在呢，它就是那边有公告是说，就是有限定的时间内是他们会过来拍婚纱，那其他时间其实都是开放的，也是免费的。对，所以大家来奇经的话，可以来这边打卡拍照。那它也是2015年，就是那个雅虎的那个十大爆红的台湾景点的第二名。对，所以欢迎大家来哦。Call me maybe you.
现在来到奇经老街，挥挥手。这里吴君毅、陈一真，是乐兵小组，耶、yeah! ，好。那我们要吃什么？我们现在来去奇经吃赤肉羹。啊，我们只吃赤肉羹，我们没有吃霸色粉哦。这间肉羹是什么？它就是肉，对。吃肉羹，有。吃肉羹就是，它就是肉，对。我就是。它哪里不一样？它也不一样啊。它写不一样的吃肉羹啊，请问哪里不一样？脆肉丝。嗯，看一下，大条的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好吃吗？好吃吗？我想吃一个。因为它盐酥鸡，对，但是它肉不知道怎么讲，口感很有嚼劲。它、只有这里有吗？目前看来是这里有而已，不然就是我妈妈自己炸。对啊，这是传统美食吗？对，真的好吃，没有那种柴柴的感觉。对，吃看看哦。好吃，不要吃。好，我们继续再看。它50块很少。对，买大份来看一下。同学推荐的面，同学推荐，我们来推荐的同学，开面店吗？推荐的，对，开面店推荐朋友的面，哎，推荐高雄的面店。对啊。本节目由尹川赞助播出。肉跟米苔木，好吃吗？我还没吃。哦，对，知道，好吃吗？
好吃。啊，你还没吃，你搞骗。嗨，我们现在到了新的景点，这边是哪里呢？让我看到梦时代，真的是美。这些都是我们走过的路。
好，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是高雄港旁边的高雄灯塔，然后呢，它是在1883年新建的，它位于旗津的旗后山顶，它已经有百年的历史了，然后它也被国家认定为国定古迹，然后在这边呢可以眺望到西子湾。我们现在在这个步道，我们即将前往炮台。我们现在来看看我们的同学在干嘛。吴春凤，快点。来旗津必吃海鲜嘛，对不对？对啊，看那个鱼蛋。留下来的仓库，我们要继续往前走。
拍不准吧？一二三，谢谢大家。